待会两位大明星陈思璇还有俞敏彦即将出现在你眼前。首先问大家有没有很期待我今天来到桃园市，大家有没有很期待？有，非常棒。我也非常期待，我们国健在台湾13年的时间，也开了25家，这是我们第26家，而且我们要开我们目前最大5个楼层的一个健身中心在桃园市，所以我们非常期待。我们找了在桃园找了5年，找到这个地点，我们非常希望在桃园可以有最好的一个地点，最方便，而且坪数够大的一个健身中心，让
我们可以在桃园服务我们的会员。那所以非常期待在八月份的时候我们会隆重开幕。那为什么你可能在问，为什么在桃园要盖那么大的一个健身中心呢？其实答案是很简单，也是在我们每一个城市，我们的目标，我们为什么到了台南、新竹、高雄、台中、新北、台北那么多地方，包括中立、永康，为什么我们要到这么多地方开健身中心？我们可以说是两个字，就是教育。我们都知道，我们都希望有健康，一个健康的生活方式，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我们也知道，怎么样达到，就是靠两个事情，是不是？靠运动，也靠饮食。但是怎么做呢？我希望如果你有问题，你不知道怎么开始运动，运动的方式，你可以来 World Gym。你饮食方面不知道怎么改善，或者是你运动你怕伤害，你要专业的人来教导，欢迎来 World Gym。这是一个，我们希望我们不仅是一个运动中心，我们可以成为台湾最大的教育中心，让全部全民运动，而且全民知道怎么做正确的运动、安全的运动。那我们开了这么大、这么漂亮的一个运动中心，另外一个目标就是让运动变成好玩，运动变成一种我很期待去做。我早上起床的时候想到运动，我就非常开心。我要去 World Gym 运动，非常开心。为什么？气氛那么好，服务那么专业亲切，设备设施器械课程那么多。我来这边好像是 party， 不是运动，好像是一个 party。所以今天很欢迎我们来桃园市的一个大 party。那当然，运动来讲很多是开始运动的人，是因为别人有跟他们分享运动的感觉。我在 World Gym 我瘦了10公斤，我在 World Gym 的教练他帮我做什么，他帮我练 muscle， 他帮我做各方面的改善，大家会很喜欢分享他们的经验。